不能说真心的话，我不是可爱的人，我曾经伤害了你，我求求你忘却那记忆，感谢上帝曾经有你。你可却在誓言后离你远去，情非得已我也骗自己，所有黑夜带给我的孤寂，让我独自向黑暗走下去，把美丽换一千世纪，是否看到真爱你的心？我要用我来生等待，和你一起走向美丽的天际。我是真的。这个在巴塞罗那海边枯坐的华裔男人，正面对一生中最黑暗的时刻。他刚刚得知他的生命临近终点，他在这个世界上的日子已经屈指可数了。很久以后我才知道，他就是我的亲生父亲，他叫林百年。真不敢相信，您的心脏功能居然会衰竭得这么厉害。医生打算怎么治疗？医生他建议我做心脏手术，不过目前的成功率只有50%。那您做还是不做？风险太大，我现在还不能冒这个险。可是你没有多长时间考虑了。我明白。我今天来是想请你帮我修改一下遗嘱中的受益人，除了我妻子 Teresa 儿子林永文外，我还要另外加一个人作为将来我的遗产受益人。事实上我说的这个人必须在遗嘱中跟我的儿子林永文享有同等的权益。您还有一个孩子？是的，他在中国。能告诉我什么名字吗？我不知道，这么多年来我从来没见过他，而且我也不知道他究竟是男孩还是女孩。那遗嘱上怎么改呢？您必须先找到他，否则没法办。是的。我叫李然，
在一家杂志社做摄影记者。从我懂事起，妈妈就告诉我，我的亲生父亲早在我出生之前就去世了。我无论如何都不会想到，远在西班牙的巴塞罗那，有一个华人富商会是我的亲生父亲。董事长，早上好。早上好。董事长，早上好。你好。董事长，早上好。哎、早。董事长，您下周的计划已经安排好了，现在和您再确认一下，行吗？今后两周的活动全部取消吧。你马上提我第一张飞上海的飞机票。出什么事情了，董事长？我去办点私事，你就别多问了。订完票你过来一下。我不在的这段时间，公司的业务就交给你负责了。哦，我马上去订。你明天就要去中国，为什么？啊，生意上的事。怎么走这么急呀？二十多年了，你好像从没回去过，这次为什么要亲自去呀？生意大，别人去我不放心，就去几天。你前一阵说心脏不舒服，非长途行吗？没事，最近我都感觉好多了，没问题的。我不在家的时候，把永文叫来陪你吧。谢谢你开这个口，也不知道你们两个要斗到什么时候。我也不想再这么下去。等我回来，我会心平气和地跟他好好谈一次的。旅行想去哪儿？美国，尤其要在加州多住几天。怎么想去美国呀？嗯，去看看你读过书的学校，打过工的披萨店。啊，还有，一定要去见见那个有着两条修长美腿的混血女助教。我说什么你都能记住哈？那当然了，谁让你说过呢？她可是你的梦中情人。多亏有梦中俩字儿。不过我现在估计他已经结婚了，那就更得要去了，至少可以击碎你的美好梦想。你怎么那么残忍？我从认识你以后，我所有的梦中情人都被我自己给击碎了。真的？那你以后还提美国吗？不提了，再也不提了。要不然我干嘛回来呀？那我们去哪儿呢？西班牙，巴塞罗那。巴塞罗那。巴塞罗那，加泰罗尼亚的首府，地中海的港口城市。最重要的是，它是世界上最著名的巴塞罗那足球队的主场所在地。这轮要到了西班牙。我身边的这个男人叫陈海，比我大几岁，是一位海归企业家，拥有一家小型网络公司。两年前因为一次采访，他走进了我的镜头，也走进了我的生活。作为巴萨的铁杆球迷，他早就想去诺坎普球场亲眼目睹偶像的风采。巧合的是，我那从未谋面的亲生父亲此刻正从万里之外的巴塞罗那向我走来。Thank you.
科长，外面有一位西班牙的华侨拿着市侨联的介绍信过来，好像要找什么人，要我们信访科去接待一下。他现在人在小会议室。知道了。哎，小玉，哎，你去处理一下吧。哦，好。林先生第一次来我们历城啊？对，第一次。不过我老家离这不远哦。哟，那咱们算半个老乡了。是吗？您在西班牙生活多久了？有27、28年了。一次都没有回来过啊？没有，很早就想回来看看的。一方面，生意上一直很忙；另一方面，老家也没什么亲人了，所以。您这次回来要找的这个人是？我要找的这个人叫汪秋萍，三点水的汪，秋天的秋，萍水相逢的萍。56年生在这里，80年出国去了西班牙，一年后回国的。这是他当年的照片。啊，他回国后呢，我们就失去联系了，很多年了，不知道能不能找到他。那没问题，反正只要他出过国嘛，这个户籍资料上都会有记录的。我去趟公安部门查一下。当年我们出国路径有点复杂，我印象中好像没有在公安部门办过什么手续。哦，是这样。那您确定他现在还在咱们历城吗？他回国时呢怀有身孕，说了要回老家生孩子的。哦，这么说还有一个孩子哈。是啊，算起来孩子该有26、27了吧。这个汪秋萍他跟你是什么关系啊？我和汪秋萍当年在巴塞罗那谈过恋爱，我刚提到的那个孩子是我们俩的。说是买大闸蟹回来孝敬我，哼，结果还是要等到我下了班回来自己弄。哦，哎，我看你出嫁以后啊，怎么指派你老妈。汪秋萍在吗？妈，电话。谁呀？明知故问还能有谁呀？你们学校的秦老师呗。别瞎说，我跟他只是同事之间关系。喂。啊，哎呦，今天不行了。然然早回来，我陪他吃顿饭。我一会儿还要陪他上街去买点东西。啊，好，明天到学校再研究。哎，好，再见。哎哎，我耽误你约会了吧？我跟你说过了啊，我跟他真的是同事关系。说过几遍了，收衣服。整个数据库中叫汪秋萍的只有这三个人，一个70多岁，两个20都不到，是都不符合啊，都不是你要查的人。哎呦，那这上面是不是就已经找不到这个人信息了？准确的说，是有户籍记录的常住人口中不存在这个人。哎，小毛，有没有可能从他的死亡注销啊、户口变更上找到他？那要人工翻查原始档案。我知道这个麻烦，那麻烦我这不是来求你了吗？你老华侨在宾馆等我消息呢。这个事儿不能急，哪天查到了肯定通知你。行，有你这话我就放心了。不好意思，我接个电话。喂，哎，小薇，哎，你在路上了？怎么样？办的怎么样？不是那人说给你办的吗？怎么？好了，你在车站等我，好吧？我马上过来接你。哎。妈，你帮帮我，烫死了！都要为人之妻了，还饭来张口、衣来伸手的，时间长了，人家陈寒会有意见的。敢有意见？他找的是老婆，又不是保姆。这些我都跟他谈好了。男人会变的，就算天底下男人都变了，陈寒也不会，这点我有把握的。说啥话呢，在那儿？哦，对了，妈妈，嗯，我的护照今天拿到了。不过这次照片拍得特别傻，难看死了。真的？嗯。决定去哪儿度蜜月了？西班牙。陈寒说要去巴塞罗那。为什么？因为西班牙有一支巴塞罗那足球队，陈寒呢是他们的超级球迷，想去那儿看球啊都想疯了。所以你也跟着一块发疯啊？您别打
大惊小怪的，我们又不是去伊拉克。那上次不是你说要去美国度蜜月吗？现在改欧洲了。那为什么不是巴黎、伦敦、维也纳呢？就算陈涵想去巴塞罗那看球，这也没什么错吧？这么重要的事情你倒由着他，你有没有立场啊？这跟立场有什么关系啊？再说了，巴塞罗那除了足球之外，还可以看斗牛，高地建筑，另外还有弗拉明戈。你一定要说服陈涵按原计划去美国。你要是为难的话，妈来替你说。我们的事情你不要操心了。不行，我非得操心。到哪儿都行，就是不准去西班牙。不可理喻，跟西班牙有仇。哎，小薇，来来来，快吧，包给我。哎，快快快，送我去剧团。那么急去干嘛呀？我晚上有演出，快赶不上了。我一看他拿不出担保材料，还向我留宿，我就知道我又碰上骗子了。他没把你怎么着吧？他玩空手道。我还会给他占便宜吗？不过甜言蜜语给惯了不少，算是我检验这几年学英语的成绩了。没上当就好啊。哎，小薇，你待会儿演完了，我跟你说一事儿。什么事啊？你觉得西班牙这个国家怎么样？反正我觉得哪儿都比这儿好。十一点了，咱晚饭都还没吃呢。冰箱里有东西，那再弄点吃的吧。哎，你不是说有件事情你要告诉我吗？对吧，今天下午有一个姓林的西班牙华侨到我们单位来，你跟我说要找一女的。女的跟你还同一个姓，也住在咱们地城。什么意思啊？他跟我说，这个女的是他20多年前的恋人，当时他们一起出国的，后来这女的怀孕了，一个人回国了，就20多年他们就从来没联系过。所以我是
在想，这个老花桥啊，这次回来找这个女的，那是一方面，要找到这个女的孩子，那才是他最终目的。听着点眉目来了没有？没有，我也没什么兴趣。这个姓林的华侨，他说这个孩子他估计是81年3月份生的，你不是也是81年3月份吗？要你就是要他找的这个孩子是他的私生子，你觉得会怎么样？你的意思是要我冒充他的孩子？父女相认，哎，西班牙的华侨回国找到自己的女儿，那他肯定要把你带出国去啊！你不是想出国吗？这很合情合理、顺理成章的事儿啊！你觉得有什么担保比这个更过硬呢？今天下午还特意去了趟派出所，根本找不到这个人。他要是问的话，你就说母亲死了。你只能说母亲死了，这所有的疑点才能画上句号啊。行吗？有什么行不行的？事在人为呗。我就觉得这没准就是一次机会，没准就能改变咱俩的命运。就看你自己敢不敢冒这个险了。那天晚上他们密谋了很久，最后决定铤而走险。平心而论，这个计划很邪恶，但富有创意。也就是因为这个天才的计划，扼杀了我和亲生父亲的团聚，而那个叫汪小薇的同龄女孩却摇身一变，轻而易举进入了我父亲的视野。很抱歉啊，林先生，没替您找到。不过有了您女儿的下落了，您这次也算是不虚此行啊。他是什么时候去世的？户籍注销是02年，也就是说5年前，5年前去世的。汪小薇还住在这个地址吗？哦，没有，这是他以前的地方，后来房子都拆了。他现在住在越剧团的宿舍里面。哦，这个，这是他现在的地址，我替您抄了一份。谁呀？请问汪小薇小姐住在这里吗？先生，您找谁？你就是小薇吧？是啊。您是？我是林百年，从西班牙来，来看你。我是西班牙，那请进吧。胰腺癌晚期是很难熬的，最后几天我陪在他身边，他疼起来真的很惨。临走前他还说了些什么吗？他早就知道他会走的，该说的都说了。我们家很穷，
所以也没什么遗产要交代。为了治病，该变卖的都变卖了。没有想到你们母女会过得这么惨，对不起。没有什么对不起，你不养我们了，一定有你的难处。是啊，我的确没有资格再说对不起了。这么多年来，你妈妈一个人把你带大，你们吃的苦可能我都无法想象的。你要怨恨我也是应该的。从今天开始，你不再是个孤儿了。这里就是他的墓地，是他临终前让我把他的骨灰撒在这儿的。他说，这里的水连着大海，总有一天会带着他去他想去的地方。我没有想到你妈妈会这样料理他的后事。其实他一直都没有忘记，到死都没有。想得比较周到，他果然提到要去看坟，所以我就按照你说的去做，他什么都信了。哎，你没跟他提你想出国的事儿吧？没有，我如果提得太快他会怀疑呀。不过可以感觉到他对我的印象还蛮好的。刚才我们在吃饭的时候啊，他还问我说，除了唱戏以外，我有空时都做些什么。我就告诉他，我有空时我去夜校学英语，我还背了一段英语给他听呢。他说他没想到我那么坚强，然后突然说，会讲英语的人学西班牙语也快。哎，你想他这么讲是什么意思啊？还能有什么意思啊？肯定他在考虑带你去西班牙的事儿。我也是这么想的。哎，那林先生有没有跟你聊他们家的情况？没有，老头子精得很。那我跟你讲啊，他要是不说，你千万别问他。这个时候不能让他感觉到你有什么目的。嗯，言多必失，你知道吗？嗯，知道。咱俩今天把房间布置一下，明天让你妈来一趟，她检查通过咱们就大功告成。恐怕她是不会来的，这两天啊她正跟我闹别扭呢。啊，他死活反对我们俩去西班牙度蜜月，本来去哪儿都可以的，可是他现在这么偏执啊，我还就偏不让步了。这么说这矛盾还跟我有关系？那这样，你让他选个地方，他说去哪儿我就去。我不，我就去西班牙，我就不相信我妈我搞不定。新买的窗帘不错吧？嗯，真不错，就是这颜色呀有点俗啊。不过整个的房间经你这么一布置倒是有点艺术风。想想以后我要是天天都住在这儿，我这个愚蠢的商人也会长出个艺术细胞。真的喜欢？辛苦了。喜欢就好。明天下午有空吗？什么事啊？领证。
那我就请假呗。那明天下午几点钟我开车来接你？不用了，明天下午我可能还要出去做个采访呢。这样，我们现在就说好，下午三点钟我直接在婚姻登记处门口见你，怎么样？好。真舒服。好了，懒虫，快起来，去把我们买的东西拿进来，快起来了。喂，我跟李然布置房间呢。你在那儿等着吧，我现在过去。亲爱的，我有点事儿得出去一下。谁这么晚的找你啊？不能明天啊。有个客户要见我，我去一下，马上就回来。那好吧，开车小心。走了。事情已经到了这个地步，我也不想再瞒你了。其实我一直都在骗你，我的融资业务一笔也没有做成过。那你最近都在忙什么？还租了一个这么好的办公室？这些都是充门面的。其实我一直在做代理。什么代理？红叶足彩的代理。足彩？嗯。你在做赌球的生意？是的。你知不知道在国内做赌球的生意是违法的？我知道。你知道了还做？我把你从美国叫回来，让你跟着我一块干，结果没干几天你就变卦了。你说你要自己干，要你快我十倍的速度赚钱，要不然就对不起你这个美国的金融学硕士。结果呢？你现在干的是违法的事儿。陈红，陈红，你那个红叶球彩是哪儿的公司？注册是在印尼，幕后老板是香港的，而且他们现在是国内最大的庄家，我是他们在上海的一级代理。你现在出什么事儿了？是被公安局查了，还是欠了人家钱？你说话呀！你要是被公安局查了，咱们就赶快想办法，争取一个好的态度。如果欠了别人的钱，欠多少我替你还。以后别瞎混了，到我公司上班。哥，事情没那么简单，这不是一两百万能搞定的事情。你欠了别人多少钱？我问你欠了别人多少钱？一两千万。多少钱？一两千万。喂，妈妈。晚上当然会回来了。嗯，哦，对了，我跟陈涵约好了，明天下午三点去结婚登记，然后就去你学校接你啦。陈涵说要明天请你过来看看我们的新房呢。妈，陈涵没说他非要去西班牙，您别这么较真儿了，美国不去就不去了嘛。那好，你明天见到他自己跟他讲吧，就这样，我挂了啊。
做的时间长了，这点水头也满足不了我的胃口。而且我看最近风声有点紧，再干也干不下去了。所以我想，自己也赌一把，然后金盆洗手。唉，本来一切都会很顺利的，没想到，人算不如天算啊。你哪来的那么多钱？赌球都是先赌后结账的，我是一级代理，而且又是跟自己的庄家赌，跟他们做了那么久生意，他们不会怀疑我的还款能力的。可你怎么能一下子输了1亿2000万呢？我收不住手了呀！昨天晚上我赌了3场比赛，一开始我只想赢2000万的，而且凭我的经验，第一场比赛我肯定能赢。英超比赛，曼联对曼城，而且曼联是主场。刘凡，来！没想到，结果爆了个大冷门，曼联输了，你就输了2000万。是。这一下子彻底打乱了我的计划。2000万，我拿什么去还？想了想去，只有一条路，把它赢回来。半夜12点，正好意甲开赛 ，AC 米兰对西耶纳 ，AC 米兰让2个球，我还是压了 AC 米兰。压了多少？4000万。我想，如果我赢了，我还是能赚2000万的。哎呀，我不是跟你讲的吗？可靠，非常的可靠。哎呀！没想到 ，AC 米兰只进了1个球。又输了，这下我彻底没了方向。我知道我闯下了大祸，到了这个地步，只有一条路，把它再赢回来。以前在拉斯维加斯的时候，我也遇到过这种情况，只要最后一把压对了，就全回来了。结果你就压了6000万。我想只要压对了，我就不输钱。可是我的运气太差了。凌晨3点，西甲开球，巴萨对塞维利亚，我压了巴塞罗那，结果只是一场平局。对于巴萨这种世界强队来说，只要打平我们就算输。哎，哥，你怎么不去死啊？哥，我知道我对不起你，我想去死，但是我死了，你怎么办？我替你收尸啊！哥。我死了你也跑不掉，你自己闯的祸跟我没关系。你不明白，我告诉你陈红，你现在闯的是一个杀身之祸，你根本就没有钱还人家。你不是有美国绿卡吗？赶紧跑，能跑多远跑多远。我跑了他们不会放过你的。你记得那份担保书吗？什么担保书啊？就是上次我让你签字盖章那份担保书。其实担保就是名义上的事儿，他们非得让我找一家注册在1000万以上的公司。你做金融咨询业务还需要担保？不就是把国外那些风投介绍给国内有发展潜力的小公司吗？你从中间抽点回扣。道理是这个道理，但是这次是一笔大业务，他们非得那么做，我也没办法。签哪儿啊？最后一页。还得盖章。你是说我签的那份担保书，担保你做赌球代理？是的。你要是还不出钱，我就得替你还。我没办法，只能骗你。
你是我弟弟吗？你连我你都骗，我知道我不是人，我该死，我是畜生，我该千刀万剐。但是我们兄弟之间的事情以后再谈，行吗？现在的问题是，只要我这几天拿不出钱，他们就会来找你。那帮人的厉害我是知道的，我可以一走了之。你怎么办？你会被他们整死的，你知道吗？ 其实以后的事情，我早就替你想好了。你要是想好了，就不会走到今天这一步。你是想让我跟你一块逃到美国去吧？可我在这儿有我的事业，有我的爱人。我跟李然明天就要登记结婚了。我能把这一切都扔下一走了之吗？都什么时候了，你脑子里还在想这些事情？ 现在我们两个人已经走投无路了，你知道吗？你到底想不想听我给你出的主意？哥，你要是听完我这个主意觉得不行。 你把我从这儿扔下去，我一点怨言也没有。你要是觉得行，能够救咱们兄弟俩，那么，你替我在美国读书花了那么多钱，也算没有白掏。你说吧，金蝉脱壳。 下。 一生的等待，我们那么遥远，张开双臂，想要越过大海，有没有一种爱放得下一生的等待？我们那么靠近，伸出双手却只抓住空白，有没有一种爱能放得下我一生的等待？